山的礼物。秋高气爽，天气真好。小田鼠背起登山背包，往山里出发。小田鼠想，这个时候应该可以捡栗子了。秋天的山里，好多美味的果实都成熟了，有木通子、葡萄、香菇、核桃。我要带很多葡萄回家烤成派，还要采很多香菇做焗烤，然后邀请小美和我一起吃午餐。哼哼，太棒了！微风吹来，小田鼠用力嗅了嗅风中的味道。哇！结满香甜葡萄的葡萄树已经在山的那边等着我了。小田鼠兴奋地向前跑，可是葡萄不在葡萄树上，全在树下狐狸背着的篮子里。狐狸说：“你想要的话，给你一些。”狐狸送了一串葡萄给小田鼠。小田鼠向狐狸道谢：“谢谢。”但是心里很泄气。我本来想要自己摘的呀。森林深处飘来一阵新鲜香菇的浓郁香气，小田鼠朝着传来香气的方向跑去，看到兔子们正在一个大树墩上晒香菇。兔子说：“香菇全都被我们采光了。”看到小田鼠失望的表情，兔子给了它3株小香菇，背包刚好装得下。谢谢。小田鼠向兔子道谢，但是心里很失望。我本来想要自己采的呀。山间小路上开着许多美丽的花，真想摘几朵花带回家，可是花摘下来很快就枯萎了。正当小田鼠犹豫不决时，3只松鼠从小路上方的树枝上跳了下来。嘿咻！要不要和我们一起去捡栗子啊？我要去，我要去！小田鼠跟在松鼠们后面跑。大栗子树下有好多青色、褐色、外层裹着尖刺壳的栗子，从裂开的刺壳中可以看到像宝物一样发亮的栗子。栗子壳上的刺很尖，不小心碰到或踩到都会被刺得好痛。虽然大家被刺得哇哇叫，还是很努力地捡拾藏在刺壳中的栗子。松鼠说：“小田鼠，你的背包里已经有葡萄和香菇，只能再装下2颗栗子。”然后松鼠们拿来他们的袋子，帮小田鼠装了剩下的3颗栗子。这样你就可以全部带回家了。谢谢，小田鼠好开心。小田鼠走到山谷间的河流旁，哇，口好渴哦！他放下背包和袋子，跳到河中的石头上。正当他要喝水时，石头突然动了起来。扁平的黑石头竟然张大嘴巴跳了起来，早一步跳开的小田鼠吓得连尾巴都在发抖。那个看起来像石头的东西，原来是大蝾螈。大蝾螈的眼中射出冷冷的目光。大蝾螈说：“这可是刚到嘴边的美食呢。算了，这次就放过你吧。”大蝾螈缓缓地从水里爬上岸。到了这把年纪，肚子也不太容易饿了。谢谢。
小田鼠不安地背起背包，抱着袋子，身体不住地发抖。大蝾螈问：“那些是什么？”“这些是狐狸给的葡萄，兔子给的香菇，还有捡到的栗子。你想要的话，统统送给你。”“去跟山道谢。”“啊？什么？”“那些食物都是属于山的，山只有在它觉得适合的时候才会给人们食物，不是你想要就可以随时获得的。你要说谢谢之后才能回家。”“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”小田鼠头也不回的拔腿就跑。小田鼠跑到山脚下时，太阳正慢慢落到山后。它向山深深行礼，说：“谢谢。”接着，它对着非常可怕的大蝾螈的方向挥手。“哦，它应该不会到这里来吧？再见。”傍晚时分，小田鼠终于看见小美的家。明天我要和小美一起享用从山中带回来的美味，还要告诉她一只小田鼠如何勇敢对抗大蝾螈的故事。